玉山国家公园是台湾的第一个国家公园，地理位置相当独特，奇峰兀立，雄伟壮丽，为台湾高山少数仍保存原始风貌之地区。但想到这里旅游，可别忘了先做点功课哦。梅山游客中心属于玉山国家公园的管辖，也是从南横公路进入玉山国家公园的主要门户。除了最基本的游客中心，提供旅客资讯询问以外，这边还有视听室、植物生态拓印版、动物拼图、展示馆等设施，提供旅客更完整的资讯。如果想要更深入了解，还能线上申请展示室的导览解说及多媒体简报，相当方便。